近来流感的高发病率引起了广泛关注，很多人在不幸中招后整夜的干咳，痰怎么也咳不出来，一直好不了。其实呢，这与去年的气候有关。回顾去年的整个冬天，全国几乎没有雨雪，身体在这种气候条件下很容易肺阴不足，造成阴虚火旺，导致呼吸系统抵抗力下降，易受细菌和病毒的感染，造成呼吸道损伤，诱发久咳不愈、咳痰不出等问题。中医认为，久咳不仅伤肺，还伤肾，所以很多人出现了久咳、干咳、夜咳、咳痰不出、腰膝酸软、头晕耳鸣、潮热盗汗等等问题。这种情况啊，如果不提早干预，后期还可能会导致慢性支气管炎、肺炎、肺源性心脏病等等多种疾病。所以这个时候要及时的止咳化痰，同时补肺润肺。日常可以试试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。它是从菠萝中提取的天然抗炎药，能像小剪刀一样快速裂解痰栓，帮助机体轻松咳出顽痰。而且呢，它和猪胆粉搭配，猪胆粉出自张仲景的《伤寒论》，有止咳、抗炎、清肺热等功效，成分简单干净，真正做到了中西医结合。另外啊，在选择止咳药时，切忌长久服用含有麻黄碱、麻黄素、罂粟壳、右美沙芬等成分的药物，该类药物具有成瘾依赖性，不可长期服用。除此之外呢，中医讲肺为焦脏，喜润恶燥，所以饮食上要少食辛辣，多食甘润的食物，可以多吃一些银耳、百合、雪梨、麦冬这类滋阴润肺的食物。最后，希望所有中招的朋友们快快康复，早早痊愈；没有中招的朋友们健康无忧，远离流感，拥有一个健康的2025年。